结果，所以请两位新手投机，也是我们宇轩还有春信，倒下属于我们爱情酿的酒，斟满我们香槟塔中浓醇香的香气，代表浓情蜜意，那代表细水长流，选定在今天呢非常重要的一个时刻，与大家来分享我们满满的喜悦，满满的爱意，代表宇轩还有春信，感谢您的参与，感谢大家莅临。每一杯香槟塔中的酒水真的满满满，祝福两位幸福快乐，圆圆满满。有闻到我们香槟塔中酒水的香气，代表的是浓情蜜意的感情，祝福两位的感情甜甜蜜蜜，恩爱白头。感谢我们在场所有嘉宾完成香槟塔的仪式之后，再次借用现场所有与会贵宾朋友们双手热烈的掌声，我们共同响起。那么就要迎接宇轩还有春信移动脚步来到我们舞台正中间的方向。谢谢，移动来到我们。Even I know that I don't have to tell you that she's a very special person that just couldn't wait for her love to offer. So please take care of her and take care of your heart because she has said she can be one. And I wish you guys a happy marriage and a happy life together, and I will work with you guys. Thank you.好，这是来自我们墨西哥姐妹的祝福，还有一个是来自我们巴西，那相信今天是我们巴西还有墨西哥的祝福，谢谢我们的美美。那姐姐，这个阿娜有请人家送花来，所以我们有来自墨西哥的女人送了一束花，请我们转交给今天结婚的姐姐。谢谢。哇，姐姐恭喜祝福，这是我们妹妹还有人在国外哦，这是当初交换学生有情同姐妹啊，对不对？妹妹你再来一个拍个照的时刻，妹妹很可爱哦。好，这是我们非常重要的一个甜蜜祝福的时间点，跟着我们前方的摄影师，也感谢哦，远到国外而来的一个花束，代表是我们满满的祝福心意。